有没有需要电池包的？15寸的、10寸的、5寸的，我这边都能做。1300的、1500的、2000的，品牌同款的那些电芯我都能帮你们做。电路板全系列都是高配的，5寸的用这个，10寸的用这个，15寸的我也用这个。这个不偷工不减料，所见即所得。如果有同行友商从我这里订你的电池包，你收到货了，拆开来看，如果用的不是这种精品的电路板，说假一罚万不太现实。我们聊一点比较实际的，发现一个赔你一个。这个电池包我跟你们承诺的，我说给你1500的，你放心，绝对不会给你1300的，当然更不可能给你2000的。我给到你们的电芯绝对都是你们听过的品牌，而且电芯上面都是喷了码的，让你们能真真切切的看到它的规格型号。不像有些厂家它都是光秃秃的，什么都没有。如果说你们拿到手的电池包拆开里面关键的这个核心任何信息都没有，光秃秃的，你根本看不见任何信息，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你，那个人很不靠谱。